专心道德推广国标舞的舞蹈老师蔡秀慧，因为看到偏向儿童国标舞的课程是较欠缺，除了北港以外，最近是来到四湖开设公益儿童拉丁舞班，不只是来为沿海子弟教育的资源，也让弱势家庭的囡仔有机会会当来学跳舞。专心投入伫咧推广国标舞的舞蹈老师蔡秀慧，因为看到馆内无闲出去参加比赛的儿童国标选手，开始执行伊的公益儿童拉丁班计划。第一班是开伫咧四湖乡。现在我们讲国标，像上讲，我们有一个正式名称叫体育运动。那体育运动的话，它现在这个部分的项目，2024年它是进入青奥。选手都不是一次培养，就是不是一个一天两天培养奖，甚至一年两年都不可能的事情。那有没有机会我在云林也培养出我的在地我的故乡的学生选手能够代表台湾去参赛呢？这是我的愿望。在咧四湖班教课的，除了老师之外，金有自细汉就对着蔡秀慧耳目的舞者，除了培养选手之外，也来培养师资。小老师们，其实这些孩子们就是我们是从小看到大的。那我们招收的学员，包含这些孩子，我们会以单亲的孩子、外配的孩子去做教学。我们就是希望说，可以说这些弱势家庭可以不要说啊，因为这样丧失了他们的才能。对，所以我们想说可以推广，让这些人可以进来，然后培养他们的能力，然后可以成为国家的精英。我是从国小四年级下学期之后才开始过来接触到轮椅舞蹈，很不可思议，因为之前是一个就是要让人天天教的一个小孩，到现在有能力可以去教别人的小朋友。第一次接受拉丁舞，对鞋子虽然是有一点点不适应，不过是都学了非常的欢喜，也越跳越自信。一开始他是穿起来很好，但是第二次的时候就会觉得痛痛的，后来把那个要回去的时候我就把它脱下来，就不会觉得痛了。今天来上拉丁舞课，因为呢之前网上都会看到一些人在跳拉丁舞，然后我就想要学，学了四堂课。之前都没有学过？没有。学起来好不好玩？好玩。觉得以后你能够跳得跟老师们一样好吗？能。因海地区在地的课程以及师资比起都市是相对不足，蔡秀慧不止透过舞蹈来做公益，也替偏乡来助力更多的教育资源，去将可选彩虹报道。